包括歌声、音乐来进行赞颂和供养。同时呢，有些人啊，其实啊，对，平时呢，有些人说话用词，有时候呢，可能不太礼貌，或者有点不好听，因此呢，惹出很多的麻烦。以前噶当派的善知识也说过啊，所有的问题都来自我们的嘴巴，它是一切问题的根源。要说堕地狱，光只是嘴上造的罪，就够我们受的了。所以呢，无论是在什么时候呢，跟谁说话，啊，都要用好听的词，悦耳的语气，啊，说动听的话，这是很重要的，这是一种礼节。第三个是什么呢？义顶礼，在普贤行愿文当中呢，有关这个义顶礼是这样说的：于以尘中陈述佛，各处菩萨众会中，无尽法界尘亦然，深信诸佛皆充满。意思就是说，我们要从内心深处深深的相信诸佛菩萨，相信三宝和上师，带着诚意，发自内心的以恭敬心、信心、虔诚心来进行顶礼。其实呢，这个身口意三门的这个顶礼当中呢，真正的顶礼指的就是意顶礼，而意顶礼的核心就是要心中充满信心和全然的恭敬。换句话说，要是心里没有产生敬意或者诚意，那即便是行了100个五体投地的大礼，也不能算是真正的顶礼。总而言之呢，真正的顶礼就是要心怀信心和前进，再以优美的语言或者词汇来赞颂或者祈请。如果是在现实生活当中，可以再加上合掌或者跪拜等肢体的动作，那就可以算是一个比较完整，而且是真正的顶礼了。所以呢，在赞颂里面说顶礼曼殊室利童子菩萨，指的就是译者和读者的这个三门顶礼。我们要读到这句赞颂的时候，赞文的时候，要由衷的真心诚意的表示对文殊菩萨的恭敬和礼拜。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大概讲讲这个曼殊室利童子菩萨里面的这个曼殊室利童子菩萨，也就是文殊室利菩萨。我们常说的这个四大菩萨之一，是智慧的化身。那么文殊室利这个词啊，在梵文中是门珠室利，门珠呢被译为文殊，它的音译啊，这是它的音译，文殊或者曼殊，意思就是美妙雅致。室利呢，音译就是室利，或者室利或者室利，是吉祥、美观、庄严的意思。那文殊室利就是妙吉祥，所以呢，文殊室利被称为妙吉祥菩萨。华严宗的四祖成观大师所写的这个华严经行愿评书中啊，有提到言文殊室利者，或云曼殊室利，文殊曰妙，室利为吉祥，古亦为德，何为妙德？亦云普首，亦云
如手，亦云妙手。还有呢，净土宗的八祖莲池大师所写的《阿弥陀》，陀经，书钞当中提到啊，文殊势力，亦云曼殊势力，妙德者智也。今云诸佛之母，释迦之师，其非妙德，又诸经文殊常为一切菩萨上首故。立舍利佛者，身子智慧第一，文殊大智独尊啊。虽然呢，其中提到啊，文殊菩萨是有很多的名字，比如说妙手啊、妙吉祥啊、妙德等等啊，这些名字呢，就说明了他不同面相的功德。那么在这里特别提到了智这个智的第一部分，称文殊菩萨是大智独尊啊，具备最究竟的智慧，也就是般若智慧。所谓的这个诸佛之母，释迦之师，也正因如此，在很多佛经当中呢，描写到佛陀讲法各处这个集会的时候呢，文殊菩萨总是坐在上首，就是因为他是究竟智慧的化身。那么有关这个文殊菩萨的道场啊，道场指的就是文殊菩萨立生事业的这个中心啊，或者大本营，可能很多人都知道，是位于山西省的这个五台山。所以华严经中有这样的一个记载：东北方有处名清凉山，从昔以来，诸菩萨众雨中植住，现有菩萨名文殊势力，与其眷属诸菩萨众10000人聚，常在其中而演说法。这里的这个清凉山呢，指的就是五台山的啊，五台山就是它的五台山的一个别名。还有呢，这个文殊势力法宝藏陀罗尼经当中也提到说，尔时世尊告金刚密记主菩萨言：我灭度后，于此瞻部洲东北方有国名大瞻那，其果中有山，号曰无底。文殊师利童子有醒居持，为诸众生语中说法。啊，这是这里的这个大瞻那啊，指的就是中国，五顶指的就是五台山。所以呢，从这些这个古代文献当中就可以看出来，很早以前啊，人们已经知道五台山就是文殊菩萨的道场。所以呢，很长时间以来呢，五台山就是人们经常参访哈和朝拜的这个圣地。我自己呢，也小时候就大概10岁的时候去过一次，当然呢，很想再去一趟，但是呢，也不知道是，什么时候。当然呢，文殊菩萨无论是显宗、密宗当中，都是一位非常重要的大菩萨。有关他的一些具体的内容啊，尤其是比较深层次的，知识，我们先不细讲。啊，今天只是在字面上稍微的介绍一下。那么讲完了曼殊室利啊，接下来呢，我们来讲讲曼殊室利童子当中的这个童子，为什么称文殊菩萨为童子呢？曼殊室利童子这个词啊，也被翻译译作文殊室利童真。或者如同文殊室利菩萨，不是，如同文殊菩萨等等。童子呢，用现代的话来说的话，就是小朋友、小孩子的意思。
在《大智度论》当中有提到说，如童子过四岁以上未满二十，名为鸠摩罗伽。那就是说，四岁以上二十岁以下的小孩叫做鸠摩罗伽，也就是童子的意思。所以呢，这个关于这个童子呢，这个大般若经里面有这么一句话，是菩萨摩诃萨住童子地，一切所愿无不满足，还有这么一个词。所以呢，这个呢，这里的这个童子地又是什么意思呢？在这个大智度论当中说啊，欲得鸠摩罗伽地者，或有菩萨从初发心断淫欲，乃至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常行菩萨道，是名鸠摩罗伽地。复次，或有菩萨作愿，世事童男出家行道，不受世间爱欲，是名为鸠摩罗伽地。复次，又如王子名鸠摩罗伽，佛为法王，菩萨入法正位，乃至十地故，系名王子，皆认为佛。如文殊势力、实力似无所谓等，系具佛事故，住鸠摩罗伽地，广度众生。所以呢，在这个大智度论里面，对这个童子地进行了几种解释啊。一个是说是菩萨从这个最初发心，直到这个直等正得这个佛果，都可以断除淫欲，常行菩萨道，就是童子地。另外一个解释就是说，如果有一位菩萨发愿在生生世世成为童男，修行出家修行道，不受世间爱欲，那也可以称为童子地。第三种说法就是说，佛陀就是法王，那么菩萨就像王子，因为他即将成佛，继任佛陀的这种王位，所以称为童子地，就像太子一样。另外呢，还有一个经典当中，还有一些经典当中也提到啊，菩萨道上的这个第八地叫做童子地，也有这样的一种说法。总之呢，具体上我们可以认为，一位菩萨从初发心开始呢，到实地的这个阶段，常行梵行啊，清心广欲，就是所谓的童子地。那为什么称这些菩萨为童子呢？天台宗的这个四教遗著惠补辅弘记当中说啊，童真者，从欲立名，世人出生，天真纯粹，名为童真，历经菩萨，悲智坚固，不破菩提心者，名童真也。意思就是说，童真呢，童子实际上就是一种比喻，就好比一个小朋友啊，非常的这个天真纯洁无邪，而这些菩萨呢，就正是如此，他们的这种慈悲啊、智慧，万般的坚固，不可动摇，菩提心更是坚不可摧，所以呢，就像是初心不改的小朋友们，永远这么纯洁无邪的一样啊，因此呢，称他们为童子。那么童子地就是说，菩萨们啊，从初发心开始呢，直到实地果位这段过程当中呢，他们的这个心态啊、行止，都像小朋友一样纯洁、
纯粹，所以呢，知断菩萨道，也被称为童子弟。也可以说有时候说这个文殊菩萨呢，常称是很多时候呢，以童子的一种显现来，就是说度化众生，所以也叫童子，也有这样的说法。讲完了童子那么我们来说说今天要讲的最后一个关键词——菩萨。说到菩萨这个词呢，大家应该可以再熟悉不过了啊。菩萨就是菩提萨埵的简称，音译来自这个梵文啊，梵文的就是菩提萨埵啊。实际上，这个梵文词是由两个词组成的，菩提和萨埵啊。菩提的中文就是菩提，萨埵啊的中文就是萨埵。有关菩提萨埵呢，古往今来有很多不同的这个解释。首先呢，比较常见的一种解释就是说，菩提就是觉悟的意思。那当然了，这里面包含了三种菩提，就是声闻的、独觉的、佛的果位都包含了。但是在这里呢，就是无上菩提，也就是佛道。而萨埵呢，就是有情或者众生，所以呢，菩萨就是去入佛道的有情。他所做的事情就是上求菩提，下救众生，自利利他。比如说，翻译《名义集》当中说，菩提，佛道名也，萨埵情眼，大心众生，有大心入佛道，名菩提萨埵。还有呢，这个《大智度论》当中说，菩提名佛道，萨埵名成众生。天台宗啊，对这句话的这个解释是什么呢？用诸佛道成就众生，故名菩提萨埵。又，菩提是自行，萨埵是化他，自修佛道，又化他故。还有呢，这个华严宗的解释是，这样说的：菩提，此谓知觉；萨埵，此曰众生。一智上求菩提，以悲下救众生。另外呢，近代净土高僧慧远所著的这个《大乘义章》当中说：菩萨无语，此方翻译为道众生。具修自利利他之道，名道众生。那么以上就是对于这个菩萨这个词的比较常见的一些解释啊。在这个不空捐所神变真言经当中说，菩提名智，萨埵名悲，普世方便之众义也。因此二法何计有情，乃得名为菩提萨埵。所以呢，菩萨就是智悲的化身，以此来度化众生。还有呢，净土宗的八祖莲池大师所写的《阿弥陀》疏钞当中也菩萨者，梵语，觉由情者，同佛所证之为觉，无名未尽之为情也。复有三义者，一悲智所愿意，言觉是所修佛道，情是所化众生，上以智求，下以悲度也。二能所合目意，言觉是所求之果，有情是能求之人，以己之心悟佛之理也。三立身为极义，言广觉一切有情，所谓
未能自度，先能度人，是也。意思就是说，这个菩萨呢，翻译成中文的就是觉有情。而这个觉有情三个字啊，大概包含了三种含义。第一种就是悲智所缘，觉是佛道啊，有情是需要被度化的众生，所以呢，以智求佛道，以悲度众生，就是觉有情。那么第二种含义就是说，觉指的就是佛果，有情是学佛之人，所以觉有情就是想要证得佛果之人。第三种含义呢，觉有情就是说要做到让一切有情众生都可以觉悟啊，解脱，也就是说觉有情就是十分迫切的急于想要度化一切众生的意思。那么菩提啊，基本上可以理解为觉或者佛果或者佛道这样的含义。萨多那就是除了有情的意思之外呢，还有另外一个含义。萨多这个词在藏文里面啊，翻译成三巴。三巴在藏文当中呢，不仅有有情的含义，而且呢，我们分开来看，三的意思就是说心或者意识的意思，而这个巴则是勇敢的意思。所以呢，三巴就是具有勇敢之心的人，所以呢，萨多也有勇士的意思。这个《清光菩萨著玄奘大师译的这个佛地经论呢，当中说，萨多者是勇猛意，精进勇猛求大菩提，故名菩萨。还有玄奘的弟子顿伦所写的这个《瑜伽论记》当中也说，又菩萨多是勇猛意，勇猛求大菩提。还有这个唐代的密宗僧人法崇所写的这个佛顶尊胜陀罗尼经教几义记啊，当中说这个菩提萨多者名为勇猛，亦名精进，故言菩提萨多。所以呢，总之呢，有关菩萨有很多不同的这个解释啊。除了以上我们谈到的这些之外呢，还在很多其他的经论当中也有一些不同的各种阐释。所以呢，在翻译名义集当中说啊，记忆翻不定啊，记忆翻不定，记忆翻不定啊，所以呢就是虚流泛音，虚流泛音，意思就是说因为说法很多，意思很多，所以菩提萨多呢就保留了梵文的音译，叫做菩提萨多。那么有关菩萨呢，我们就暂时就说到这儿了啊。总而言之呢，这句这个译者离赞，敬礼曼殊室利童子菩萨。一方面呢，在译者本人呢，想要通过在全文的首句向圣者顶礼，从而求得加持，能够通达论文的原意，同时也能够圆满顺利的完成译作啊。另一方面呢，作为读者，我们也应该通过读诵这句赞文来真诚的信心和恭敬心向文殊菩萨顶礼，以此来累积福德，得到加持，从而能够就是更好的去学习和了悟了达这个登论当中所教授的内容和真意。那么今天我们就先讲到这儿，谢谢大家。我在网络先进的时代，仍然追求视觉上的冲击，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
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而我即将成为饲料，被一只巨蟒把玩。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透过大师傅的接引，我来到了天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地藏菩萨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一亿倍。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三十系列暨慈悲施食法会，恭请广护法师主法，日期8月28日星期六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虎尾镇新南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电话05-633-1565-05-633-1565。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上午8点半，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药师如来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一千倍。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启建梁皇宝忏孝亲报恩超度法会，恭请广护法师主法。日期自9月14日星期二起至9月19日星期日止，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虎尾镇新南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电话05-633-1565-05-633-1565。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每日上午8点半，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是慈悲造就生命之美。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讲座。Thank you.
生命要快乐，一定要了解，就像这个花，你要它开漂亮，你一定要给它浇水，浇水，给它肥料，最后它才会漂亮。就像你要喝一杯很甜的水，它不可能自然甜，那之前你一定要加了糖，加了糖它就会变很甜。所以就像刚刚我进来，我看到那一张相片在笑，我都不敢不笑。你对世界笑，世界就对你笑。不过这一张是我年轻的相片，刚刚我进来看到很多同学都长得很漂亮，皮肤很好，很可爱。然后如何你这一辈子都变成很漂亮，皮肤很好，很可爱，那各位就要开始学，从现在开始不要生气，不要骂人，多帮助别人，那你自然就会很漂亮，很可爱。所以我们华人都相信一个道理，善有善报，你对待别人好，别人就对你好，你对待别人不好，别人就对你不好，这就是命运快乐的原理。每个人都有他的缺点，他不好的地方，但是如果他的缺点你生气啊，你骂他，反而伤害到你自己，这个一定要记起来。所以去年我也来这边讲，但是我发觉我讲的中文可能各位有些听不懂，今天老师翻译，所以我还是要把这些生命的原理讲得很清楚。第一个，一个人为什么别人会尊敬他？所以各位，我刚刚上台我就有拜佛啊，我也尊敬校长啊，刚刚我看到校长的妈妈，我也很尊敬他，很爱他，那自然你就会被尊敬被爱。就像各位同学，你今天身体那么健康快乐，来自于谁呢？爸爸妈妈，爸爸妈妈生我们啊，赚钱养我们啊，爱护我们啊。所以如果你很孝顺，很爱爸爸妈妈，那你就越来越健康，越来越发财，越来越快乐。像我们为什么出家？因为我的妈妈生病得癌症，在我33岁的时候，所以我那个时候我就把我自己，我也很想出家奉献，因为妈妈给我身体，我来奉献出家服务，结果我妈妈癌症就好了。所以很多人跟我说，师父啊，佛陀在哪里？我都没有看到佛陀。我说爸爸就是佛，妈妈就是佛，在我们家里活着的佛，好好的孝顺他们，好好的倒水给他们喝，跟爸爸妈妈按摩，让他快乐，那你生命一定快乐发财。而且更重要的，爸爸妈妈的话各位一定要听，因为爸爸妈妈讲我们都是为我们好，你一定要合掌好好，那爸爸妈妈就很高兴，那你的天天心情就会很好，没有忧郁症。还有一点我们华人也很会做，就是拜祖先啊。各位除了孝顺爸爸妈妈，照顾阿公阿嬷，然后呢初一十五一定要拿饭菜啊，甚至跪下来拜祖先，那祖先更快乐，那你也快乐。所以各位一定要在你的心里面决定，我这一辈子在爸爸妈妈到最后他们老了，我都要一直孝顺他们，一直听他们的话，这个很重要。所以我们巴淡岛最大的庙是大背公，大背公就是土地公啊。土地公讲一句话，他说不孝顺的人，我这个土地要把他赶走，不孝顺的人，这个世界他是这个人一定很倒霉，没有福报，没有钱。第二个要跟各位说的，就是要尊敬老师，因为爸爸妈妈给你生命啊，给你钱，但是学校的老师给你智慧，给你知识，给你能力，教你怎么生活。所以每一个老师身上的优点你一定要学到，各位不要浪费时间哦。你从小学一年级到高中碰到这么多老师，这个老师很会讲话，这个老师很聪明，这个老师很有耐心，这个老师穿衣服很好看，你要把他的优点都学过来。有一句话说，一个不会改变的人，他是一个不会接受教育的人。每天都要改变，把别人的优点把它学过来。有些人讲话好好听哦，唱歌好好听哦，为什么呢？因为他从来不骂人，背后不讲别人的缺点。那你现在就要开始改变，我不要骂人，不讲人，你声音慢慢就会好听。所以我们像我是拜佛的，所以我每天都学习佛陀的优点，看佛陀的经典，
目的就是说我将来要成为一个佛陀，可以服务帮助众生的人。所以各位一定要做一个学生。什么叫学生呢？学习生命的优点，学习生命的快乐，学习帮助别人的生命。所以你要学习每个人身上的优点。所以我们华人会讲一句话，活到老学到老。一个人为什么被讨厌？他从不改变，爱骂人，不想笑，然后呢个性怪怪，全部人都会讨厌他，因为他没有在进步。所以为了要帮助更多人，为了要帮助整个世界，那各位一定要好好读书学习美国人的优点、印尼人的优点、印度人的优点、华人的优点，我们都要把它学过来。所以在学校有这么多老师，他们身上都有各种知识的专长，他们有人格的优点。这个老师喜欢笑，这个老师呢很细心，这个老师呢很专心，那各位一定要把它学过来。像我现在坐在这边讲话，我不是在讲我自己，我刚刚就拜托佛陀啊，佛陀啊加持我的脑筋啊，然后呢佛陀啊他们需要什么就透过我跟他们讲。因为我虽然我在讲，但是我在学习佛陀的思想。所以我们华人很喜欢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那这个意思就是说我们每个人都要学习阿弥陀佛这位老师的思想，很清净，很快乐，很平等，很慈悲，关心别人，这个就是念阿弥陀佛的意思。那第三个我们要学什么呢？就是各位要学习有爱心，希望别人都快乐，不要去伤害到其他人，或一只小动物都不要去伤害它。所以我们华人很喜欢拜弥勒菩萨，肚子大大的，各位看到肚子大大肥肥的，天天笑笑的。因为弥勒菩萨发愿，我生下来的地方没有一只蚂蚁被杀，我生下来的地方没有一个人被欺负，所以所有的人所有的动物都互相保护，很快乐。就像各位我们在基督教看到基督教的耶稣基督，他为什么背十字架？他说所有人的痛苦我都放在肩上，我来替别人痛苦，希望别人都快乐。所以各位从今天要学，如果你喜欢眼睛漂亮，眼睛不要瞪人家；如果你喜欢嘴巴漂亮，讲话好听，嘴巴不要骂别人，要学这个。所以各位一定要绝对不要伤害一只蚂蚁、一只老鼠、任何一个人。进一步我还要给他快乐，希望他啊一切都平安。所以各位一定要修，各位都会念慈悲，这个慈就是我每天笑，我每天给别人快乐，我要学肚子大大的弥勒菩萨给别人快乐，而且我永远不会伤害任何人任何小生命。就像一个老师好了，这个老师每天都笑，然后呢各位没写作业，他也说没关系，努力写努力写，他都笑就好，他不骂你，然后呢你就会跟我很喜欢这个老师，然后呢大家就可以学到他的东西。虽然你没有做坏事，但是你看到别人做坏事生气骂对方，那你错得比别人还厉害，记住哦。还有一种人也很讨厌，为什么？天天喜欢管别人，他就是不管自己，他就是要管别人，很讨厌的。我们的生命教育就是我把我自己做好，慈悲快乐帮助别人，别人就会，我就会影响别人，我不用讲话就会影响别人。所以我们就要开始改变自己。那改变是自己分作三个方面要改变。第一个，身体的行为不要去杀生杀害动物杀人。第二个，不要去偷啊骗别人的钱。第三个呢，身体不要去乱搞男女关系啊，破坏家庭啊，他们叫不好的性行为啊。身体有这三个行为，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各位要背。因为如果你会杀生的话，有一个缺点，车祸啊，短命啊，多病啊，所以杀生的人自己身体就不好啊。所以我教各位，以后阿公阿嬷生病，你就赶快去市场买几只鱼给他放生啊。所以我们在全世界现在已经救了28000头牛，让他不要被杀，让他快乐一辈子。所以我认为巴淡岛有很多鸟啊，草里面有很多蚂蚁虫啊，水里面有很多鱼啊，那我想各位应该学习一个好习惯，
经常拿他们喜欢吃的食物或米给他们吃，结果你给他们吃，哎，你自己更快乐，然后他们的生命也长寿快乐。第二条，身体的行为，各位要决定，这一辈子绝对不会去偷啊、骗啊别人的钱或东西。进一步，各位还要学习帮助贫穷人啊，多布施钱。所以有钱很好，但是一个人为什么生在有钱的家庭？一个人为什么去做生意赚很多钱？因为他不偷不骗别人的钱，还经常拿钱去帮助寺庙啊、帮助老人院啊，他自然生生世世都很有钱。所以我几个月前去澳洲去看他们的大企鹅，我才知道说，哇，企鹅要孵一个蛋多困难啊，因为他们天气很冷，妈妈企鹅把蛋就夹在脚，然后一直站一整天，站完以后换他休息，爸爸企鹅又来站一整天，这样24个钟头轮流等到那个蛋孵出来一只小企鹅。在西藏流行一个故事，有人问一个老师傅说，为什么蜘蛛啊，蜘蛛它怀孕很多蛋，然后等它小蜘蛛生出来的时候啊，然后呢小蜘蛛就把妈妈吃掉。然后呢一个老和尚就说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一只母蜘蛛过去所吃掉的所有动物啊，现在都投胎做小孩子，投胎做小孩子他不得不爱他，然后这些小孩子就把妈妈吃掉。千万不要把我们自己的欲望快乐建立在别人或其他生命的痛苦上面，各位要记下来。所以各位都看过阿公阿嬷或爸爸妈妈会在门口修金爪，对不对？然后呢或是掰掰饼干，他就是希望我们全家快乐，家里的土地公也保护我们。这个跟宗教没关系，爱心是世界宗教，我们爱其他的动物，我们爱其他可怜的众生，这才是真正的生命。所以各位现在负责想想什么呢？祖先吃饱了，爸爸妈妈吃饱了，那些鸟鱼都吃饱了，那些被杀掉的被吃掉的动物也都吃饱了，然后呢那些可怜的中国人相信有孤魂野鬼通通吃饱了，然后呢他们快乐了我们就快乐。所以如果你有一个爱心，有一个慈悲的心，那就最重要了。我教各位这个方法，各位要学，哪一天你妈妈阿嬷生病了，你就拿一点点饭加一点水，然后你就用慈悲心拿去外面把它倒掉，希望阿嬷健康，你会发觉哎，很好用，那就好了。就像我们印尼的华人都有好习惯，我们要吃饭的时候，爸爸吃，阿嬷吃，我们才吃。所以我们印尼的习惯是，我们要吃之前先给神吃，给爸爸妈妈祖先吃，那我们再吃，这样啊。那如果各位愿意再拿一点点七颗饭，把窗户打开，然后把它布施出去，那外面的那些蚂蚁啊看不见的众生都可以吃，那你更快乐。先给爸爸妈妈，然后再布施给他们，自己再吃。哦，吃饭也是一种爱心。就像各位用米去喂鸟，那些鸟就会吃得很快乐，那这些鸟就不会去吃小虫。那你得到什么？那你就会很快乐，身体很健康啊，不容易流血啊，不容易被欺负，就是个很简单的道理。所以我要说的是佛陀说的，人的心态跟他的行为决定他的命运，善有善报。第三个身体的行为，就是各位不要去破坏别人的感情，不要乱做男女的不好的事情，那你生生世世才会感情快乐，家庭美满。但是你的感情你很爱护他，不希望自己被伤害，但是你千万不要去伤害到别人的感情，特别是男生啊，他为了欲望啊，为了钱啊，去骗一个女孩子啊，或是一个女生很穷，去骗一个男人感情，为了他钱，那你将来你的感情就很痛苦。所以正常的人都需要感情，要结婚，有一个家庭。那我是劝各位，像各位现在还没有准备要结婚哦，不要谈感情，因为你本来就不想要结婚，现在这么年轻，你去谈感情会伤害到自己，也会伤害到对方。可以认识男朋友女朋友，看看电影聊聊天，但是不要用感情。但是只是现在的人比较麻烦，反正就一直谈感情谈恋爱，他认为正常，大家都这样。然后谈到20-30岁了才要结婚，你已经伤害了多少感情，伤害自己又伤害别人。所以我大学的时候有一个同学结婚，我就问他为什么那么早结婚，他说
既然我谈感情了，我爱他，我现在就要结婚，这是一种责任，我们大家就很佩服他，这个是负责任的人。所以各位不要一直去追求这个欲望感情，因为你要知道你还年轻，现在你是要专心读书，孝顺父母，学习帮助众生的方法，哪一天你准备要结婚了，你才正式的去谈感情，那才是正确。而且各位要做好决定，没有跟对方结婚，绝对不能有男女的性行为。如果你没有结婚或是搞外遇，这种劈腿性行为，如果按照佛教说会下地狱的哦，而且这辈子也会很痛苦哦。这是身体的三个行为，大家再跟我背一次，来，不杀生 ada tiga， 不偷盗，不邪淫。如果你这三点都做到了，你就会健康长寿。第二，你会有钱不缺钱。第三个，你生生世世感情家庭都会很快乐。再来，我们要修什么？修嘴巴。来跟我背一下，不骗人，口才才会好；不骂人，唱歌声音才会好听。第三个，不要背后批评别人，这样讲话别人喜欢听。第四个，不要随便乱讲话或黄色笑话，这样子讲话才会清楚，别人听得懂。所以各位都知道，有人唱歌好好听，有人口才好好，有人声音很好听，有人可以做主持人，这个都是自己种的因得的果啊。所以同样一个嘴巴，有些人牙齿漂亮，有些人牙齿掉光光，有些人嘴唇漂亮，有些人不好看，这个都是自己的行为造成的结果。所以我必须强调，人是自己外表的雕刻师，长得高长得矮，漂不漂亮，声音好不好，是你自己制造来的。人是自己命运的主人，你的命运是快乐还是痛苦，也是你自己制造来的。所以你一定要控制你身体的行为，要控制你嘴巴讲话的方法，你的命运才会快乐。所以有些人为什么会得口腔癌很痛苦啊？因为他讲话都会去损伤别人，而且乱讲话，所以他的嘴巴就会生病。如果你希望你的眼睛很漂亮很漂亮，你看后面点灯，点了灯以后就好漂亮，以后你的眼睛就越来越漂亮。如果你希望你的脸很漂亮，女生都喜欢漂亮，那你就要多供养花给别人，或供在佛神面前，而且这个脸要一直笑一直笑，然后你的脸自然就漂亮。所以我们佛教有一句话，爸爸妈妈修行好不好，看儿女长得怎么样就知道。所以帅帅的爸爸生出一个丑丑的儿子，爸爸一定很难过，因为爸爸爱生气爱骂人，就会变这样。美丽的太太生出一个丑丑的女儿，你看你敢扣啊。所以一个重点，你的行为会影响你自己，主宰你自己，所以各位要注意你的行为。所以行为有身体的行为，嘴巴的行为，现在要讲的是心里面的行为要注意。第一个，心理行为最可怕的就是贪心、吝啬、不愿意帮助别人，这个要练习改变。所以各位要经常用东西供养佛啊、拜神啊，用东西供养爸爸妈妈，用钱东西帮助贫穷人，你的心就会越来越有财富啊。各位要练习把自己喜欢的东西送给别人，把自己喜欢吃的东西先给别人吃，那你就是在修你的心。所以各位到学校来就要想说，我到学校来我能够为我的同学做什么，我能够送给老师什么东西，要一直这样练习。所以刚刚我在车上我都会念这个水，走到哪里哪里平安啊，没有车祸啊，哦，那些树都有水啊，因为就在修一个布施的心态。像我坐在这边，我就一直想要讲，一直想要讲对各位有帮助的话啊，用一个好的眼神，一个微笑，就是希望把自己最好的都布施给各位，要练习这样。但是各位做生意就不一样，做生意是我要探紧，我要被探紧，很自私，所以各位要慢慢改变，不要太喜欢赚钱，要喜欢帮助别人。记住底下这句话，自私贪心的人永远贫穷，慈悲帮助别人的人自然发财。第二个心态要改变的是，各位千万不要爱生气，千万不要一直记别人的缺点，你的脸会很丑，心会像在地狱一样的痛苦。所以各位一定要让自己快乐，不生气，没有恨的人最快乐。而且我们要经常去同情别人的缺点，没有一个医生在打病人的，病人越生病医生越爱他，
儿女越生病，妈妈越爱他，我们要用这种方法去对待每一个人。为什么要点灯？就是因为对方是黑暗，是痛苦，我才要用光明给他。各位要知道这个真理。所以恨不能消除恨，暴力不能消除暴力，血不能把血洗干净，唯有干净的水才可以把血洗干净，唯有爱跟慈悲才可以消除恨。所以各位要决心做一个，别人怎么欺负我骂我，我都不生气，我还要关心他，我要倒水给他喝，这个叫修行，这个跟宗教没关系。所以佛陀说，一个爱生气的人，第一个长得丑，第二个口才不好，第三个很贫穷，第四个大家都讨厌他。我们在泗水有办一个学校叫 Metta School， 那 Metta School 他每次我去的叫老师都不能生气哦，老师生气学生就会生气哦。所以刚刚讲了心态，不要贪心，要多布施，心态不要生气，不要恨，要多同情对方，多怜悯对方。你爸爸妈妈吵架，你不能骂爸爸说妈妈对，这个都错，你去安慰妈妈也可以，也要去安慰爸爸，了解吗？因为我们不能站在哪一边，我们对两边爸爸妈妈都是平等的爱，不能说爱这个恨那个。读书不是为了考第一名，读书是为了学习做人的道理，去帮助其他人。现在的人书读得越高越聪明的人，脾气越不好，越批评别人，这个是不对的。所有的知识是为了奉献自己，帮助别人，它才叫智慧，不然你是变成一种赚钱的知识而已。第三个心态是什么？就是各位要相信因果。我刚刚讲那么多，好心有好报，好的行为好的结果，不好的行为不好的结果，你要相信这个生命的道理。所以我想这些道理各位可能听过还是没听过，但是对我们的生命很重要，对别人的生命也很重要。重要的道理是什么？人的命运是决定在他的心态，他的心态所引导的行为就会构成他整个命运的过程。所以各位要控制你的心啊，调整你的心，改变你的行为，那生命才会快乐。就像各位现在这么年轻没问题，但是你想想看，再过50年60年你就老了，你可能死了，可能躺在床上，那人这么努力读书，这么努力赚钱，最后都会老，都会死，那人活着要干嘛？你要开始去想这个问题。所以希望大家也要追求智慧。什么叫智慧？了解生命的真实面貌，面对生命的各种问题，不要逃避，也不要说我有钱有房子就好，明明有生命都会老病都会死，那我怎么样去解决他的问题？就像我的妈妈生病癌症，我那个时候做很多生意赚钱，但是我觉得没有意义了，我赚这么多钱我帮不了我妈妈的生跟死的问题。我以前我在我儿子6岁的时候，他去佛寺拜拜，拜完以后就跟我说，爸爸我要出家。我说你为什么要出家？他说生病很苦啊，你看那些人家都出家了，我也要出家，不然哦，生命很苦。他从小小的年纪就告诉我这个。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各位现在慢慢长大了，你也会感冒，也会拉肚子，偶尔也会心情不好，那这个问题要把它解决掉。所以你所得到的快乐或是痛苦都不要怪别人，这个都是我们自作自受，上辈子影响这一辈子，昨天会影响今天，不要怪别人，记住这句话。所以痛苦来了，你要反省自己，惭愧，然后进一步接受它，然后开始找到改变它的方法。我做个比喻，刚刚讲过，你身体不好，一定过去你杀了很多动物，很喜欢吃肉，所以你就忏悔，忏悔以后你决定不再杀生了，然后呢，初一十五就陪爸妈妈假斋，甚至去放生关心病人，那你身体就会健康。假设哪一天我们比较贫穷比较苦，那你也不要怪爸爸妈妈，一定我没有布施啊，爸爸妈妈也没有布施啊，甚至去伤害到别人的钱，所以我来忏悔，不再伤害别人的钱，进一步我拿一点一块钱也好，去帮助贫穷的，还是买个米给小鸟吃，那你这样做命运就会改变。我爱惜这个我的自尊，我的爱情，我的生命，这才是你生命的敌人，你要征服自己。就像一个女孩子很喜欢漂亮，她觉得我长得比不
没有比别人漂亮，他就觉得很难过。我告诉你一句话，心慈悲没有恨才是最漂亮的人。外表谁都会老，不要快重视外表，重视心最重要。一个爱漂亮、爱很有钱、爱长得比别人高的人，他心中有一个鬼。什么鬼？骄傲、计较，这才是他心中的鬼。所以人都活在比较、计较、竞争，你能够打赢自己的人才是最自由快乐的。每个人都想要考第一名，哦，大家给他鼓掌，这个人不伟大。最伟大的时候，别人在玩的时候，他去帮忙扫扫厕所，他去校长室清清垃圾，他去帮老人家喂他吃饭，安慰他，这才是懂得爱自己的人。千万不要做欲望的奴隶，每天我要看，我要听，我要玩电动玩具，我要漂亮，你就开始痛苦了，你被关在监狱里面了。请问穿高跟鞋跑来跑去跟穿拖鞋哪一个快乐？因为你喜欢穿那个很性感很漂亮的，你变成欲望的奴隶，你紧赶扣啊。请问喜欢抽烟喝酒的人快乐，还是不需要抽烟喝酒的人才快乐自由？请问喜欢漂亮谈恋爱的人快乐，还是喜欢自由自在去爱众生的人快乐？所以各位要变成有智慧的人。真正的快乐是指你内心里面的满足、孝顺、帮助别人，这才是快乐，而不是活在别人的眼睛里面。有一次我在飞机场碰到一个最大的老板，旁边十几个人围着他，但是那个老板就一直看我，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秃头，然后他看我有头发故意剪掉都这么快乐，然后他秃头那么痛苦，你看他造成他自己痛苦。我想快乐不是你有头发，快乐是你内心里面有爱，原谅别人，帮助别人，而不需要有没有头发来分。快乐不需要很多钱，快乐是你拿几颗米去喂小鸟，你拿几个面包去喂鱼，你到老人院去照顾老人，那个是你全世界你是最有钱的人。爱心、慈悲心才是最有钱的人。所以一个人要得到快乐分作两个方面，第一个懂得管自己的心跟行为，第二个以这个管理自己做基础，开始没有恨去帮助任何一个人，包括你的敌人，包括一只老虎，包括一只毒蛇，你都想要帮助他，这叫慈悲的快乐。希望各位学习后面的灯，燃烧自己，照亮别人。自己虽然痛苦，没有欲望克制，但是他让别人快乐，这才是灯的意义。就像各位学花，花没有说它漂不漂亮，但是它把短短的生命奉献给我们，它最后是枯萎掉，丢到垃圾桶，但是它展现一个装好看给别人。所以简单的说，自私欲望的生命，那你就拍命，你这辈子就痛苦了。一种慈悲奉献的生命，那才是生命的意义。做学生最主要要学这个。所以希望各位做学生不是为了赚钱，不是为了拿博士，做学生是为了让自己有服务别人的能力，服务世界，服务众生的能力，不是为了钱，是为了对方。希望大家做一个伟大的人，而不要做一个成功的人，做一个被爱被尊敬的人，他们不要做一个有权有地位然后别人嫉妒你的人。每个人只要有生命，他就会生病，就会老，就会死，这是一定的。但是如何找到生命的意义最重要。做一个不为金钱的医生，不为金钱的老师，就像出家人，没有爱情，没有感情，没有欲望，没有金钱，把自己奉献给众生，这也是一种修行。但是为了要服务别人，服务世界，你要有资本、健康、有钱。